你好，这里是曾师傅皮革蓝枕修理专门店。本周介绍维修件 LV Vintage Veronis 漆皮骨头巾 T 型医生包，内里氧化，现在展示更换内里拆修完成前后影片分享。感谢您的观赏。如果您喜欢我们的影片，希望您能帮忙订阅、分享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。谢谢您的观赏。